哇塞，这位大哥超有范儿，带着呼吸机都挡不住那份帅气。瞧瞧他那一副享受的样子，好像在浩瀚的空间指挥着宇宙呢。哎呦喂，这小机器还挺精致嘿，高科技感爆棚啊！这小灯光一暗下来，整个世界都变得安静了。虽然周围黑漆漆一片，但心里头全是希望的小火花。